人生路上，有些人像是指路明灯，而有些人像是隐藏的陷阱。不经意踩到人际关系中的陷阱，会成为你前进道路上的阻碍，消耗着你的精力。人不可靠，必有征兆。忘恩负义的人，大多这些特征，遇到了就及时远离。这里是国学典籍，带您解读俗语，走进国学。喜欢随口答应别人，越是不靠谱的人，越喜欢随便答应别人。做得到或者做不到的事情，他都不会动脑筋，就会点头答应，并且拍着胸脯说，放心，都包在我身上。想一想，没有经过深思熟虑的话，靠得住吗？真正靠谱的人是懂得拒绝别人的，宁愿得罪别人，给别人难堪，也不会随便答应别人。但是他一旦答应了别人，就是一口唾沫一颗钉。那些随便答应别人的人，往往是喜欢凑热闹的人，通过答应帮忙来获得别人的好感，扩展自己的人脉圈。他这样做给别人的第一印象是很好的，往往是别人眼里的老好人。其实吃吃喝喝的饭局就是无用的社交，社交都是无效的，别人答应你的事情还会办得到吗？想一想就不靠谱。不靠谱的人经常喜欢放别人鸽子，通俗来讲就是说话不算数。有的人和朋友约聚餐，一再拖延，所有人都在等他，结果还是不见人影。还有的人向朋友借钱，说好了三天后还，结果一拖再拖，最终大半年才还清。这样的人往往就是言而无信的表现，不信守承诺，不值得被信任。相信读者朋友也十分讨厌或者鄙视这类人，自己口中说出的话一点信服力也没有。试问谁敢与你交往？言而无信的人容易没有朋友，令人反感。这类人对自己做出的承诺毫不在意，甚至都不记得有过承诺。在他们的口头禅中经常出现改天、下次、到时候这样的词，可能他自己不觉得这是什么大问题，但对于和他交往甚密、信赖他的人来说，无疑是巨大的伤害。因为他不知道别人会对他说的话有多期待，期待越高，失望也就越大。为了小利放弃底线，安家中有个饲料大王林茂根，家财万贯，希望通过房似锦买到合适的老洋房。他在房似锦的牵线搭桥下认识了老洋房的主人向文森，然后他越过了房似锦，直接去和向文森交易。不想付房似锦佣金，为了省这点小钱背信弃义。没想到后来一系列的麻烦事让林茂根不得不再次去找房似锦，请求他们出手帮忙。本来房似锦只要一个点的佣金，徐文昌为了让林茂根得到一个教训，提出房子交易了两次需要他支付两个点的佣金。林茂根没有占到便宜，赔了更多的钱不说，还损害了自己的形象。为了小利就放弃底线的人不值得深交，与之交往为了利益可以毫不犹豫地把你出卖，经不起诱惑，很容易成为墙头草，左右摇摆不定。刘备，勿以恶小而为之，勿以善小而不为，唯贤为德，能服于人。做人要有底线，若为了钱不顾礼义廉耻、仁义道德，那么这样的人会失去信誉，让人不想再与其合作，关键时候没人影。有人说，如果你要看清一个人，你去借一次钱就行了。当你混得风生水起的时候，身边有很多朋友，亲戚们也很热情，你的同学也会常常请你吃饭，还有那些有一面之缘的人也会来求你帮忙。当你落魄的时候，你发现身边的朋友慢慢在减少。如果你想要办事请亲戚朋友来吃饭，他们也会推三阻四，个个都怕你借钱，也怕你拖着他们帮忙。我们老家有句俗语，救急不救穷，也就是说人穷了就不要开口借钱了，别人不会借给你的。如果你混得不错，遇到应急的事情，别人是愿意借钱给你的。不靠谱的人把人脉关系会分成三六九等，和混得好的人多交往，和混得差的人少交往。当身边的人因为遇到了难事导致家道中落了，他就会马上疏远别人，就是他原来答应的事情也会假装忘记了。不靠谱的人在关键时候就抽身而退，从来不会挺身而出。你落难了，你遇到麻烦事情了，你发现不靠谱的人已经抛弃你了。如果你怀疑一个人不靠谱，你就假装成落魄的人向他求助，一试便知。喜欢做出格的事情，如果一个人喜欢一惊一乍，往往不靠谱，他多半是故弄玄虚，也说明他的心理素质不稳定，应对突发状况的办法不多。比方说在战场上，一个班的士兵都在山林里掩蔽，等着敌人进入圈套，突然一个冲动的士兵忍不住就开枪了，暴露了自己。
也导致战斗失利，甚至战斗失败。靠谱的人总是沉得住气，不会意气用事，也不会情绪爆发。俗话说，冲动是魔鬼。当一个人的心里只有惊奇、好奇、冲动、无知的时候，他做任何事情都不会成功。你指望他和你一起合作，他反而会拖累你，你还要为他的错误承担责任。一个无法控制情绪的人，注定无法控制自己的人生。有些人在面对冲突或者危机时无法控制情绪，轻则大喊大叫摔东西，重则容易冲动，甚至做出违法乱纪的事。一个情绪明显的人很难依靠，因为他就像是一颗定时炸弹，不引爆还好，一旦引爆，不仅会影响你的心情，甚至会把你也拖入深渊。人前人后两副面孔，一个不靠谱的人是不会和你交心的，他们人前人后完全是两副面孔，当面对你一套背后却又对你另一套，让你傻傻分不清楚。这样的人最好不要交往，因为他本质上就是坏，他想着既赚便宜又能在你面前喂好人。这样的人说到底就是自私的，比如他当着你的面会对你夸赞一顿，但背后却到处诋毁你。当着你的面会说出你所有的优点，但是背后却一直说你的缺点。试问这样的人要怎么相处呢？相处到最后不过是伤害自己罢了。如果你发现对方是这样的人，最好马上选择远离，这才是对自己最大的保护。有人说过这样一句话，在这个世上当面一套背后一套的人是最靠不住的人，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他们那张面具的背后有多少真心多少假意。因此我们千万不要被这样的人蒙蔽了，还把对方当成好人，否则吃亏的只能是你自己。喜欢过河拆桥，生活中有时会遇到背信弃义的人，尤其是给了他帮助后就喜欢过河拆桥。司马迁写道，飞鸟尽，良弓藏，狡兔死，走狗烹。在需要帮助的时候哀求别人帮忙，明面上会感恩，但发现你们是竞争对手，或者他飞黄腾达了，便不想再和你有牵连，甚至为了利益不择手段把你驱赶出局。你好心给予他机会，他反手就会把你坑害。忘恩负义的人，不管你曾经如何帮过他，但是当他发展得好了却选择了渐行渐远，若你们的利益有冲突，他不会记得你当初的无私付出，只会果断地打击你，为他的前程铺路。这时候你才发现这样的人内心藏着一条毒蛇。喜欢自吹自擂，一个人的说话方式往往就能够暴露他的性格特点，甚至是人品。不靠谱的人说话往往爱吹牛，喜欢说大话，嘴上说得天花乱坠，真正做起事来却很难让人放心。生活中我们应该常常遇到喜欢大包大揽的人，朋友或者同事之间一言不合就吹牛，声称这件事包在我身上，结果呢，到头来根本办不了，只是为了满足自己的虚荣心，显得比较有面子。做人还是成熟稳重踏实一些比较好，真正靠谱优秀的人往往更加低调，更加的谦虚。不靠谱的人喜欢谈自己的梦想，吹嘘自己的未来，靠谱的人都在闷声发大财，就是发大财了也不会告诉你。说大话谁都会，做大事并不是谁都会。不要和喜欢吹捧的人交往，他真的不是你的靠山。汉朝宗室大臣文学家刘向说，人背信则名不达，不靠谱的人注定一事无成，你要敬而远之。遇到不靠谱的人要记得远离，与人交往最重要的是要考察对方的人品，是否敢于承担责任，是否懂得感恩。真正值得你深交的人，你对他三分好，他会拼尽全力还七分，而且因为你帮过他，他会把你的事情当成自己的来办，把你当成生命中最重要的一个人。若对方无情无义，只懂得维护自己，不顾及你的感受，不想着你为他付出了多少心血和精力，只顾自己的发展，不考虑你的未来，遇到这样的人不必对他抱有期待，及时止损，不再与之往来，是最正确的选择。我们常常说要与靠谱的人一起共事，这样才会放心，保证没有后顾之忧。其实在我们选择别人的时候，通常别人也在选择我们，让自己变得更加靠谱就是余生重要的修行。想要被认可，就得给对方足够的理由，你干啥都不靠谱，试问怎么让人相信你？即便有什么好事也不会去交给你办。不管是工作还是生活，看准人才是最重要的，是不是可靠的人，从他的言行举止我们就能看出。找到一个靠得住的人，才能够有一个良好的交往，才能够构成和谐的关系。当然为此自己也应该做出来相应的努力，希望每个人都能够遇到自己值得交往的朋友，拥有一段值得一生守护的关系。